哎，该下班了，什么玩意儿下班了？这么多乳汤还没洗头呢，这多呢！哎，就爱你这么精的乳汤肥，你这么长乳汤，加班也洗头不完呀！哎呦，这么些乳汤可打死他！算了，不管了，给老头让他自己解决吧。这么行啊？忍不住哎，先尝一口吧。哎呦去，这什么味儿啊？上面吃屎了他！哎，兄弟，来点吧，这乳汤老香了。哎，就一勺子把乳汤搞那么臭味道。哎呀，受不了了，我得清肠了，赶紧出去吧你。哎，你俩不快过气了吧？